炒花甲，有人焯水，有人直接下锅炒，其实都错了。今天分享正确做法，喜欢的跟着我的视频一起看一下吧。首先准备1斤花甲，放入清水里，加入1勺食盐，少许香油，把花甲浸泡半个小时，让花甲滋个土土泥沙。这个时间准备大蒜切成末，1块生姜切成末，1把干辣椒切成段，全部切好放入碟里。接下来把泡好的花甲上锅蒸5分钟，只有蒸过的花甲才能保留它的原味。花甲蒸好后取出。接下来锅烧油，油热倒入姜蒜、干辣椒，翻炒出香味，然后把花甲连同汤汁一起倒进来，调味只需要生抽、蚝油，少许鸡精，接着开大火快速翻炒几下，把调料炒开，炒均匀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视频对你们有帮助，就用你发财的手给点个赞吧。最后撒上香菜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炒的花甲鲜嫩多汁，还没有沙子。你要是喜欢，赶紧收藏起来试一试吧。